你相信一块石头能改变命运吗？今天是我在翡翠市场用1万变成1000个的第5天。昨天我们花1.2个陶像料子，我们现在拿去给他们交流一下，看看到底价值如何。走，这个料子到位了啦。啊，老陈，这料子也有点多啊，这个。那商人就是这样。我们玩翡翠玩什么？玩种、玩色、玩特色。这个料子有种要种有种，要特色有特色，要色有色，一点都不低。对，这个料子其实手镯有点勉强嘞。中间这里有的，这边手镯稳稳当当的。对啊，你可以取，我跟你讲，你可以取什么镯？你可以取一个福禄寿的。切到你看下面的话还要玩的，有飘花的，有白的，有黄的，3色的手镯，你得想一下，它得值多少钱？来，收了。这料子的话，我看总水头还是可以。这边勉强看有点飘花啊，说价嘛，爽快点。料子的话，我这边的话就是说，最多能给到你10万料子。10个你一条手镯，你都不止10个，10万一条手镯。要玩的。要不这样，10个你的这边我就拿，这边我就拿回去了。哪有什么拿一半？上次那个料子我都没说你。上次料子我们在舞市看到一个一模一样的，别人要多少？别人要8个，你1.5个你就收回去了。我不管怎么着，3个了，你怎么你再补偿一点给我？我跟你说啊，要不这样，这个一口价吧。啊，说12万，凑齐15个嘛，太高的话就看不到了。我们下次有好东西还是要来的，这种都是打前站的东西，后期才是我自己还要这个东西还要搏这下。行，等着，直接给这个，行吧？孩子这东西香，真的。哎，边看到这个东西来欣赏 ，Thank you。啊，下次我有好料子还来让你，但是价格要高高的啊！跟你说，好的，有好料子再来。走，老板娘，老板娘，好东西给你的，给我干嘛？昨天你放了个大梦，高兴，就今天是夜宵的，来走，到位了。其实今天这么那个的嘛，今天我还刷朋友圈看到人家也签报一个料子的，我还在没给你发吧？那个料子不是你这里买的吧？不是，那就还好，不然的话错过了。啊，那我的也涨了，那我就开心了，真的，我还羡慕别人。我说你看人家都切涨了个料子，我都想，我要是那个料子切了几千个，那就到位了啊，不得了了。一个翁巴列的料子啊，智能光啊，可以看到它上面有放那种红啊，看到没？压灯下去了，它是那种桃花村的，看到没？里面啊可以写那种满村的牌子挂件，无事牌呀、鸽子蛋都行。这个料子这边没有变种的，看到没？很漂亮啊！哇，我喜欢这个。这个要多少钱？这个要16。报价嘛。啊，我也不是很喜欢啦。听了价格就不爱了是吗？哎，就说女人呐是善变的，对不对？还有这个啊，莫西沙的啊包浆瓶，你看这边一压灯，这种杠性跟这种底妆啊，很漂亮了啊。看到没？但这种明料啊，它就不适合咱们适合那种咱们挑战嘛，挑战1000个，那目标那肯定是那种爆发性足够的啊，咱们才能玩。再大一点的嘛。这个大了啊，这个大了。那是大。一个断口的位置，一个翘口啊，这里你看一压灯，知道吧？它这种黄雾啊就很漂亮，很纯净啊。黄雾它纯净的话，它里面的底子啊就会很干净，好吧？这边一压灯到这边啊，它就种啊，包括底子啊，它都不会差。所以你看这边一坨是吧？看到没？这里一点点啊，它有一些显花。这个料子咱们就可以去搏一个飘兰花的手镯吧，飘的手镯价位也不低了啊。你不玩色料啊？还玩色料，这一期的找挑战人们就不用玩了，直接 game over 了。他不行。不是不行，就这个，知道吧？啪2巴掌，我跟你说啊，姐，这个要多少？这个看在你红包的份上，给你报个实价得了，10万。啊，干嘛？到我手上的还你说实价吗？10万高吗？10万不高吗？别人来我报20的。你这来一个断口呢，我一般我是不玩的。没有断口，这里能看得到种啊。你是切的断口有是啊，但是你要便宜啊，你的性价比要高，那你看到多少嘛？4个。虽然你给我拿了红包，但是还是不行。红包你就赶紧藏起来了。我把你待会真的就拿走了。5个嘛。爽快一点，5个的话，爽快点，切涨了这个，明天我再拿这么多给你，没有了，还有，你涨了没有啊？大家一起挣嘛，这个东西对不对？也行，可以，感谢姐姐。哎，我是看着这个的分享，我知道，你虽然说这个很重要，但是我这张帅气的脸庞啊也是很重要的，知道吧？女人她都是那个颜值动物，像我这种颜值啊，
在瑞丽是非常影响你切掉的速度是不是？来，感谢姐姐。好，来，兄弟们，料子他们已经拿下了啊！看看这个料子，回公司干一刀，里面能不能出飘花手镯？出到了啊！咱们就往上走了，出不到。反正咱们还有现金啊，还有本金。相亲是吧？还有本金嘛，还能继续玩嘛？相亲就不相了啊！走。小蔡，赶紧把它切了，快点。哎，我觉得还是这个的红包的魅力大哈。这我说的，这叫什么？这就叫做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知道吧？今天套了一个这么大的狼。要不你给他包一个大的，然后我们就给他套100万的。啊，陶老太那个300多的样子了。我今天就教你一句，玩什么翡翠啊，眼力、经验还有人脉，缺一不可。来，好了没有？好了，来，赶紧。来，兄弟们，料子啊已经讲好了，老规矩，猜一猜这个料子重量，凡是猜中或者接近了，都给你们安排一个。来，快点，话不多说啊，直接就干！富强、米总、文明，鼓掌，开始，Go！哎，今天那个10几万的那个紫罗兰，能不能明天我包个5000红包让他？可以啊，你去问一下嘛。你包个5万的红包，他给你们进去吧，我在这守着。你相信一块石头能改变命运吗？这个料子切得好，它就能够改变我的命运，也能够改变老蔡的命运啊！我的命运。如果切垮了，你就要回家相亲了。对，来了，来，兄弟们，料子切好了啊！来，1、2、3，开！完蛋了，要花了！这里一坨花色非常火啊，这上面这里就没用了啊，这上面，但是这下面一坨飘兰花的手镯，孩子啊，一条手镯啊，这个大几万。然后这边，来看一下这边。来看到没？这边的花啊，完完全全都进了的，看到没？2条、3条手镯没问题，走了。这要不要相信了？对，改变了我的命，也改变了咱们老蔡的命运啊！走。哎，蔡总，你的20万没有白加哈。那是，我必须要在这个挑战一定要完成。就是，哎，下一次如果他垮完了怎么办？下一次，我们就开始切地万利了。